家好，我是兰兰，今天要跟大家介绍一个去角质的产品。这个产品是我有一次去萨萨无意间找到的。那这个产品大概是新币40块，我觉得还不错，那介绍给大家。这个产品是这个 Algogi， 它是一个法国牌子。然后呢，这个产品的名字是叫 Gourmet Debug， 所以它的意思英文是Hydrating Exfoliating Cream， 所以它是非常滋润，然后呢的一个去角质的产品。那我们看一下里面是怎么样的。它里面是这样的哦，看到那它产品是这样，是很厚的一个产品。那我就用这个来给大家示范这产品怎么用。那放一点点在你的鼻子上、额头上、腮帮，还有下巴，然后用旋转式的手法把它涂匀在脸上。我一般会用它到它完全干到为止，大概差不多。洗好脸了，所以我给大家看一下这个产品的效果如何。看一下我的脸、鼻子，还是脸，有没有很光滑？所以它这个产品它里面的颗粒很小，所以呢你洗了以后不会有那种很干的感觉，它是很滋润的，然后你会有一点美白的效果。然后这个产品呢，现在在新加坡店面里面没有卖，我买的萨萨那边也要关了，所以只能去它的官方网站去买。我会把它官方网站的链接放在下面，那你们大家可以去看一下。那如果大家喜欢这个影片，请给我按个赞。如果可以的话，也请订阅我的频道。如果大家有任何留言，或者是想要看其他方面的影片，请也在下面留言。谢谢大家，那我们下个星期见喽，拜拜。